根据亚洲周刊报道，一个分析现象，就是在韩国曾经发生的最后选前安哲秀现象，突然另外一位候选人出来挺特定的支持者啊，也就翻转了选局，有没有可能台湾会发生？嘉瑜怎么看？民进党当然现在看起来，如果按照你们自己的分析，好像选情大胜胜利在望的样子啊，但问题是在野党现在的差距也越来越近哦，那对于执政现有的包袱也很大。怎么面对如果有可能这个现象，你认为有可能发生吗？其实民进党一直都是在做蓝白合的一个对手整合的一个就是选举，也就是说民进党从来不会认为这个选战是撒卡都，也就是最后的弃保到底会怎么发生怎么移动，我们都一直有做这样子的一个准备，所以才会像赖清德他除了基本盘之外，不断的去校园，不断的透过各种政策演讲一直在往前推进，那我们是希望能够做最好的准备。那对于说蓝白到底最后会有什么安哲秀现象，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影响力的人，当然一般认为说，以郭台铭他90万票的联署来讲，确实是有一批郭粉，而这批郭粉跟着郭台铭走。但是问题是，郭台铭在这一次整个退选的状况，说实话被国民党不断的羞辱，也其实跟柯文哲之间暧昧不明的状况，让大家是雾里看花，搞不懂说郭台铭到底是跟谁比较好，跟谁比较不好。所以我是觉得说，郭台铭他的支持者是支持的是郭台铭对于经济，对于很多他在企业经营上面的一个才能，有买疫苗吗？对，那跟这个所谓的蓝白之间到底是不是能够等同说，今天郭台铭支持侯友宜，就代表说郭台铭的这个经营能力，这个郭台铭的郭粉就会跟着他走，我觉得这个是效果是有限啊。所以我是觉得说，当然你把郭台铭的90万票如果要加到某个人身上，那当然这个会气势如虹，所以一开始大家会认为说郭台铭一旦退选，最大得利者应该是柯文哲，可是事实证明没有反映在民调上，这些郭粉们到底何去何从，目前也看不出来说他们有大板块的移动到侯友宜的身上，所以感觉好像消失了。到时候也没有在民调上回归到了国民党，显示是谁。但是说这些人当然一般会认为说比较是经济蓝或者是说比较是支持蓝浅蓝的这些民众会比较多，所以我觉得在板块上这些人目前有一些可能没有表态，有一些到了侯康，但到柯文哲身上的显然目前比较少，所以柯文哲的民调才会在现在比较属于弱势的情况，所以我觉得选前的安哲秀现象现在离大选也不到这个40天的情况，这个不到最后不会知道的啦。对，就是说就算有出来这个振臂疾呼但是我觉得影响的效果可能不如预期，没有到最后不知道什么状况，但目前状况的确是对柯文哲来讲，我们看下一张戏剧，他是相对是处于一个困境嘛，所以大家在问弃保，弃保是问柯文哲支持者会不会弃保别人嘛，那所以这种现象对柯文哲来讲当然不利啊，所以接下来要办的所谓 KAP 柯 PTV 直播频道什么意思？好，这个应该是说 KPTV 一来自媒体是我们的强项，二来其实也是因为现在目前大环境包括传统媒体包括资源来讲，其实对我们来说的确4年的小党是相对不利的，所以才会有催生所以在选战最后 KPTV 的产生。我们先讲它类似像这样子，就是过去我们有很多的包括想要讲的话题啊，然后说有一些议题的倡导或是我们要推荐的立委，甚至是最常讲的我们一些澄清一些谣言，但是在传统的媒体上面，像今天是其实我觉得很好，就是邀请到我们来，然后就是很公平的去讲，但在其他的传统媒体来讲是相对弱势的，所以我们与其这样子就发挥我们自媒体是我们最大的武器。我先给大家一个数字，现在柯文哲的 YT 频道大概已经有85万的订阅，但是呢他现在从上礼拜比如说在立法院那一场旁边那一场的开讲的话，他其实短短一天还两天之内就冲到5-60万的点阅，他已经是在不是他有教学说如何教年轻人去把爸爸妈妈手机拿过来，然后来订阅来分享。其实有一些网友、他是自发性的，其实不是我们自己教学，但是他们就很热心说要分享这个教学。那的确也霸榜了这个全台湾的 YT 的榜，就是发烧榜前第一名，大概连续3-4天。那我们就想说另外一条路啦，利用这样子的武器，也是一个他当然也是这一次场选举的一个社会实验。我们希望透过网络，其实现在不只是年轻人看网络，很多长辈也看网络，就是从2020年那时候韩国瑜的那个时代，其实很多人开始也会去看 YT， 也去看 LINE 上面的影片啊。所以我认为这样是一个方式，让我们突围。但是呢，除了重的这一条以外，我们横向的现在包括很多的支持我们或者认同我们理念的频道主，他们也说，
只要反正我们也有很多的订阅嘛，然后我们的同温层或许是不一样的，但是我们都愿意，如果你们需要的话，我们可以来做一个联播，来做一个分享，所以才会有一个所谓的类似实境秀这种概念，还是怎么样？哎，它会倒不是说实境秀是说，因为一天我们会连续八个小时，它会比如说会有这个立委黄国昌，他可能会有一些打币接币的东西，他直接在那边爆料，直接在那边公布。那怎么把网路变成马路，变成去投票率？这又是另外一个学问。对，我觉得是这样子，大家过去都觉得说会去造市场的那个会去投票，可是实务上啊，其实我们来讲，去造市场它当然它会可能有游览车，有呼朋引伴，有认识便当，其他的诱因去，但到最后他投票的意愿是不是投给这个所谓去造市场这个人不知道，可是在网络上大家过去会觉得说啊，我在网络上我不会出来投票。我刚才看一下这个大概20到29、30到39岁的2020年的年龄的投票族群有将近700万人，所以这个投票率也是从2014年每一年每一年在成长。再说年轻人不会出来投票，我觉得那个是已经既定过去的印象，而且这个传播到的也不只是年轻人，包括了长辈，其实也很多是长辈看到了，然后会去了解柯文哲的讲法。他不是从传统媒体上说，哎，这个人很坏啊，这个人讲话就颠三倒四。他每天晚上，如果我们可以的话，每天晚上我们像九点，有点像炉边谈话这样子，就是跟网友直接互动分享，甚至网络上今天看到在 PTT 上面有一些质疑他的问题啊，柯黑讲的话，直接对决、哦，直接回答。我们希望利用最后这一段时间，这个 KPTV 来发挥最大的效用。看另外一个民调数字，这是由镜新闻所做的最新民调，他们根据不同的县市北中南也会各自对于立委选情做一些调查。如果嘉义的选区有调查出来，我刚才邀请你来。但这份民调数字是最新针对南投所做出来的结果。蔡培慧，那么其实他是选过县长的人呢，他的民调数字在现在镜新闻的民调数字里面看出来，其实拉距非常的近，而且是落后的36.9%。而尤浩相对是一个新面孔，不过他的支持度37.3%。而陈奎佑这位另外候选人当然就影响不大。但整个包括还没决定的还有20%这么多，那所以这一次在南投的蔡培慧选情里面来讲，看起来国民党相对有利。当然我也问了县长许淑华，问他对这民调的看法，他说其实他们内部民调的话感觉领先更多哦，这其实差距就一点点，还只是一些加权之后的结果，你怎么看？当然我同意南投的基本盘比较偏蓝，但是我觉得第二个更重要的是，同样是补选，蔡培慧补选当选以后没有看到什么表现，我们看到他跟王宏威是差不多时间补选，那两个人在立法院里面的表现差多少，不要说那个王宏威宏威姐好了，王慧他也是接任那个蔡碧如的，那也是一两年而已，然后在立法院的接臂的能力也是有目共睹，蛮亮眼。对，所以重点不是你当多久，你都已经准备这么久了，你又选了县长，然后年年选，你应该一上任，然后又是执政党的立委，就赶快帮南投争取一些东西，或者是有这个亮眼的表现，因为你的时间就是很短嘛，那结果没有，那我觉得有点浪费了，所以才会让一个尤浩新面孔就这样子快速的追上去了。那当然之后这个许淑华在南投的表现跟政绩，当然是南投所有立委的这个大母鸡，我相信这个尤浩在这一次会选得不错的成绩。我想要回过头去讲一下那个 KPTV 的事情，就我觉得这个是非常聪明的，因为我之前就有在研究我们传统媒体的收视率Nielsen 的收视率的算法，一趴大概是7.5万人收看，它不是2300万人去算因为它有 Nielsen 这个它那个机器分散的那个，一趴大概是7.5万人。那我去研究了，柯P登记的那一天大概60几万人看，所以换算成收视率是5-6%，这个是任何节目都没有办法去达成的。那传统媒体新闻像你们都要平衡报道，各家都要有，但是柯P TV 可以完全只讲柯文哲好棒棒。这个长期这样子，这个不要说洗脑啦，但是这样灌输下去，某些台也是固定的，这个是也要认同才会去看这个是因为认同才会看。可是一开始可能只是好奇，然后到最后洗着，有一些台当然它会比较偏，但是还要假装10%、5%但是 KPTV 是完全不用管 NCC 的所以去发展自媒体是非常聪明的。然后我也一直把这个柯文哲这个 YT 的这个实力拿去跟国民党的这个侯办对去讲说，其实要自己要有一个自己的平台出去。但我想要
建议一下徐府，就是柯主席常常都说传统媒体对他不公平，但事实上我看到新闻报道也都有，每天读麦的人也很多，然后政论节目也都会邀请民众党，我觉得一直去这样批评传统媒体想要制造自己是被害的，我觉得这样对很多传统媒体来讲也不尽公平啦。我这个也自有公平啦，因为我觉得很多的政论节目或是新闻走向，大家如果最近有留意观察，尤其是在可能在登记之后，我发现这个情况急转直下，原本可能会有这个比较平衡的报道，现在看起来跟过去过往大家会守住的那条线，我觉得好像又往后延。因为你讲到收视率的话，那天分手擂台收视率荡掉很久才出来，因为爆冲。然后为什么现在在流量跟收视率上面，似乎柯批被批评的这个收视率会高，这是传统媒体的现象，这是一个我只是说形容一个现象，它可能展现的是什么。所以这个委员我们来看看哦，当然现在柯P展现现象是这样，你现在也不敢跟他走太近，那你的武器是什么？那如果以南投的这个选情来讲，是不是蛮接近蛮危急的？你又怎么看民进党在各个选区小基的选情？其实现在在很多分析里头都有很容易掉哦，很危险安全名单。其实主要还是要看表态率啦，就是说以现在来讲，当蓝白合或者是蓝营气势高的时候，蓝营的支持者表态率就会比较高，那绿营的支持者很多时候在民调的表态率是比较低的，所以这个情况其实民调的准确度都会有误差范围，就是在这里。那当然对于蔡培慧来讲，大家也会认为说南投一向是蓝大于绿的选区，上次蔡培慧的翻转其实很多程度就是说补选的情况之下，全国的焦点都在南投的选区，那赖清德当时倾注所有的力量去支持蔡培慧，对于拉抬蔡培慧是有一定的效果。那现在如果回归到说南投现在还是国民党执政，那包括说马文君的事件一再的发生等等，这些其实都会对于南投的这个蓝营的候选人的选情，马文君的事件一再发生是，就是说从之前的这个泄密的这个潜舰案，包括今天这个违建案等等的这些事情的争议，其实也都发生在南投，所以地方的选民其实也会有受到影响，所以这份民调做的日期或者说。到了选战最后，随着赖清德的民调跟我们绿营的这些立委的候选人的民调能够同步的情况之下，蔡培慧的民调可能还会再更高，因为大家也知道很多时候其实在总统大选的时候，母鸡带小鸡的效应就是总统跟立委是一起的，所以很多时候我们的支持者也都希望中央地方能够合作，在这种情况才能够去争